串列，那个串列就是说，如果你有一串资料的话，哦，啊，当然我们可以，比如说12个月还可以放在这里啦，写在这边是这有点像写死的。那如果未来啊，假设你有什么全民英检1000个单字好了，那你当然总不可能把1000个单字全面串在这里，哇，那会不得了。所以理论上哦，那个会是外部的某个档案读进来。或者是说把那个对应的资料呢放在某一个资料库里面，然后再把它读进来，读到哪里呢？通常会读到串列里面。OK，所以未来哈，你们可能啊，如果你将来在那个 Python 的程式撰写哈，串列扮演的角色非常的重要。也就如果你以后啊对串列这个应用不熟哦，很多程式会写不出来的。OK，那当然又是下一个阶段的重点了。OK 啊，就是串列啊，慢慢我们会，反正后面有还是会用到串列这个东西。串列是什么？其实简单讲起来哦，就有点像 Excel 里面呢，像这种东西啦，有没有？那 Excel 之所以好用哦，就是说它已经都帮你规划好了，你就直接把资料放上去就好了，好像什么事都不用做。所以现在很多人喜欢用 Excel，不喜欢用资料库。因为资料库你还要先去规划好再放资料，那也是有什么都不用啊，直接放资料就好了，而且甚至也比较符合大数据那个这个资料类型的要求，因为大数据里面就资料的来源啊不确定的因素很高嘛，那你如果不确定说你资料来源是什么，你怎么去规划？如果用传统的资料库的话，那变成说你来的资料跟你实际上要放的栏位不相符，那就放不进去了。OK，哎，是没这个问题，是什么都可以放嘛，对不对？你要放一堆字也可以啊，你要放几个数字也可以，日期什么都可以，而且它背后会自动帮你做一些处理。好，那 Python 呢，其实也有类似的概念，也就是你这边哦，串列里面哦，它这个地方你可以放一个字串也可以，你放数字也可以，你放任何类型都可以，它的概念我觉得两边都还蛮相似的。那差别是说哈，以后 Python 主要就是说希望哈，慢慢可以取代 Excel，也就是说所有的事情 Excel 能做的 Python 都能做到，但是问题是全部都要程式化处理。啊，比如说你要做报表，有没有？以前你们很习惯了用什么？用那个 Excel 里面的枢纽分析表，好，然后产生表，产生图，对不对哈？那这些动作其实 Python 也全部做得到，可是以前呢，你要用滑鼠键盘做的，现在全部要用程式来解决。OK，好，啊，你应该就知道这个中间你要做什么样的转变了吧？哦，啊，当然你想说，老师，那我用滑鼠键盘敲得好好的啊，这样点来点去不就 OK，很好用啊？为什么要叫我们把它改成程式呢？哦，啊，当然第一个就是 Python 不用钱，Excel 要钱，对不对？OK，好。那第二个的话，如果说你用 Excel 的话，你今天做一次，明天再做一次，你滑鼠键盘你就变你要啊，你要做很多报表，你就把自己当成回圈嘛，对不对哈？你就一直跑嘛，你要跑几个月，你就要跑几次回圈，就是自己就回圈嘛。所以为什么有人手部会有什么50肩什么一些病，就是因为呢，你就是不断在跑。那如果是用程式来写的话，就是你就跑个回圈，那把那些事情把它叙述完。然后程式它就自动帮你输出，甚至自动 email 给需要那些资料的人的。然后呢，今天做完写完程式之后，明天再 run 一下程式，或甚至也不用任何 run 啊，你就是设定一个 schedule 就排程，排完之后时间到就自动帮你做完。比如说下班前再交一份报告给老板的话，那你可以排程好，时间到再寄给他就好了。也不要太早寄给他，因为太早寄给他，啊，你还有时间，好，那你再帮我做一点事情，对不对哈？OK，要时间排好，对不对哈？而且你也还要装忙，对不对哈？每天像很多同学啊，我之前教过，他们已经都程度都很好了，然后效率都很高了，但是呢，我就说啊，那你平常事情干嘛？而且有时候还会找我 FB 聊天干嘛的？我说啊，你这样子，老板不会知道吗？他说不能让他看到了。反正就要装忙就对了，啊，就是说不能让他知道说你已经事情都做完了，然后剩下的时间可以做什么呢？就是他就练功嘛，所以他每天就一直在练那个程式，然后想说程式怎么写，所以也不错啦，就时间变多了，然后一直在想程式，就后来有一段时间他就说，
他已经对这个工作没有什么热情，因为他觉得太简单了。他一直问我说：“老师，那我应不应该换个那个哈、哦，变换一下跑道？”我说：“可以啊，没问题啊。你如果可以先骑驴找马嘛，对不对？如果说有更好的机会，哎，那你就可以去。甚至他后来也可以跳到 不一样的领域啦。他也许本来不是城市设计类的工作，他也可以慢慢再往城市类的工作，再去慢慢再去转换跑。不过他刚开始会有信心不足的问题，那我就一直鼓励他，一直鼓励。后来他真的跳成功了。”而且后来发展的好像也蛮不错的 ，OK， 哎，这种例子很多，不是单单一两个，很多都，但刚开始大部分都是会有信心不足，觉得隔行如隔山啊，我怎么可能呢？我又不是那个领域的人，我怎么可能？后来发现其实就是真的有可能，而且他们发展甚至比那个领域的人还要更好。为什么？因为他又多了一个领域，他不是说只是单单城市工程背景的，他还有其他以前。他的相关的经验都可以比其他人可能要多一些东西，好、哦、啊，当然也不是坏事哈、哦。所以这部分的话呢，主要哈、哦，特别是哦，你要怎么样把以前的这种滑鼠键盘的经验哈、哦，全部要转换到这边来，可能也是值得各位要思考。但你不可能一下马上啊，但是我们可以阶段性的。以后我们实际上做的事情就是慢慢不要用滑鼠键盘。而是要用程式来解决一些问题。好、oh, ，OK， 好，那再来的话，刚刚那一题啊、哦，实际上呢，本来是放在哪里？放在两个嘛，对吧？这边一个，这边一个。哎，那、实际上呢，最后可以怎么样？把这个搬过来，哎，真的是 OK， 有没有？这边就是当它回圈进来的时候，就直接输入就好了。啊，尾巴这边就不用了，因为呢，它将来回来的时候呢，又会再输入。所以不如干脆什么放在这个位置，哎，是最佳位置。OK 哦，哎，所以这个 location 真的很重要，像房地产一样哦 ，location 哦，所以那location， 所以那个房地产那个专家都说，就是三个东西，就是 location。其实那、就是一个东西嘛，哈、哦，意思就也是一样啦，所以写程式也是这样，你的位置不能放错。OK 啊，当然有时候你想说、啊，那为什么放两个可以？啊，因为这边执行一遍，那边再执行一遍，其实当然也 OK 啊。只是说呢，有的时候你可以让程式不需要重复的话，你就不要重复了。OK 啊，所以这部分 OK。那另外的话呢，甚至可以把它改成什么？只能够拆刚三次啦，但这里的话应该只能拆两次吧？哈、啊，拆三次可能就太多了。好啊，再来的话，也许你可以思考哈、哦，再把这边改一下，改成什么？改成也许就是，换一个什么全民英检或者是其他的东西，好、哦，但也许换啦，不一定就是全民英检那么多啦，你可以换一个不同的素材，好、哦，把它稍微改变一下。啊，再来的话呢，我们后面还有一题，剪刀石头布。好、哦、啊，我那、啊、不过最好啦哈、哦，这个程式这么多，其实也差不多的那个逻辑。所以也许可以想想看哦，我希望假如啦齁，这一题就给各位当练习题好了，因为这个参考一下啊，你可以用自己的方法写写看，也许不见得说写的那么完整，不过你可以慢慢再加慢慢再加啊。其实我这个逻辑啊，一我希望呢能够齁、哦、跳出来之后给一些讯息，就是跟他讲说啊，你如果出那个一就是剪刀，二就是石头，三就是布，四的话就离开。OK， 那我比如说我今天输入了，输入一，然后呢，当然你这个时候是需要什么？背后它 random 的话就123，啊，123里面的话，如果它假如跟我是一样一的话，那就平手；如果它输二，那我就输三，那我赢。OK， 好，所以判断一下 ，Enter 一下，有没有？电脑出了什么？出了布。因为还要显示出来，所以要把串列里面值抓出来。哎，他出了布，我赢了，啊，所以我在出二，我出石头，他出什么？哎，我他又出剪刀，他是故意放水吗？哦，啊，那第三，我如果出布的话呢，他会出石头。啊，没，他听得懂，他听到了 ，OK 哦，这样啊，所以最后的话呢，当然我输入什么，输入五会怎么样？哎，不过我这边我记得我有写房呆，但这个房呆，非必要，可是是最后要写的。比如说他如果明明
跟他讲说你输入1234，他却输入一个不是一，也一到四之这个以外的数字的话，那我们应该怎么样 ？Enter， 把它挡下来，然后输入错误了啦，请重新输入，又再让他输入一次，好，那最后退出就是4，退出了。那程式该如何撰写？我大概说一下，如果可以啊，你们就自己用一点时间写写看。第一个一样 random， 第二个呢，我一样一个串列，那串列里面就是放什么？第一个空出来，剪刀石头布有没有？啊，里面的话要抓这个剪刀石头布，我可以直接去提取它的位置啊。那另外的话呢，无穷回圈，请你出一个什么剪刀石头布，它会先乱数抓一个，再来就是换我什么？换我出了。有没有啊？出了一的话呢？哎，我就丢到这边，一跟它的一两个比较看看。那当然回圈的话，逻辑判断我大概会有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个啊。其实哈、哦，前面这一个逻辑是什么？就是防呆。如果我刚刚输入五，对不对？它一定不是在什么一到四之间，所以呢要什么输入错误重新输入，所以它又回来了。OK， 那如果我说我输入4的话，那它就退出了。嗯，那最后的话其实剩下就这三个啦，不是平手，平手比较简单啊。要不就是说呢，我赢的状态，那我为什么赢呢？比如说我出了 M， 我出什么？我出石头，那我赢的状态应该他出剪刀，所以他等于一啦啊。或者是什么？我出剪刀，他出布。就是你把这三个可能的列出来，那就是赢的状态。那反之的话呢，剩下来就是电脑赢的状态。OK， 那这样的话程式就可以写得出来了。OK， 好，应该没问题，这个应该可以看得懂嘛。只是说要怎么样把这些条件都把它列举出来。那这个猜拳小游戏就写出来了。那这个小游戏也是我以前教 Java 的时候的范例。不过以前用 Java 写啊，真的没有这么精简。很复杂，而且以前 Java 写的，我参考一本日本人写的书籍，哦，那本书籍我发现他程式写的好复杂，真的写的可能程式比这个还多两倍，知道吧？然后来我们就想说，怎么样把程式再精简、再精简、再精简，最后的版本是这个。OK， 如果你还有更精简的版本，可以试试看。好，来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哈。那未来当然，如果你要把它做成手机的 App， 可不可以？可以啊，所以后面再多加一些图案上去，剪刀石头布，甚至可以用什么用摇的，剪刀石头布摇一摇，它有陀螺仪会动的时候，那就什么 shock 一下，然后就出，然后看，其实还蛮好玩的。OK， 类似或者网页版也可以啦，网页上面也可以把它改写一下。那个网页现在 Python 呢，也可以把你写的东西转成网页，它有个 Django 的Django 的那种，就是这个套件，它可以马上帮你把你现在写的东西变成一个网页，好，你就可以再去搭配一些其他的技术，就可以马上让人家在网页上可以被执行，你的那个 input 好吗？就可以在网页上输入了。OK 哦，所以这些其实延伸的部分其实还蛮多的哦。